下面请欣赏相声《地三鲜》，表演者烧饼、曹鹤阳。不换衣服吗？没人送花，换西装这么多花，特别开心。刚才是我两师弟，一个叫马肖胜，一个叫王世杰，对，说的非常不错，传统节目马上也是我们这个最后一个节目，是大家伙发现没有？什么呀？有一个我们整场节目啊，有一个特点，什么特点？都是一对儿一对儿上的。啊，对，两个人表演嘛。哎，说的都是对嘴相声。是。现在这个相声，咱是一个相亲节目，什么叫对嘴相声？那应该是口嘴相声。现在这个口嘴相声，你把嘴闭过来，我先抠过来，抠过来。对口相声，对口相声。对了，哎，今天我觉得整场的节目过于单一化了。咱们今天应该别出心裁，别出心裁。哎，对了，怎么着？来一回群口相声。群口相声，哎，对了，那个人在哪儿啊？我身上呢？怎么你怀孕了？咱们现在的包袱都这么新奇了吗？啊、哦，你把郭老师揣兜里带来了，对不对？有意思吗？没有意思吗？啊，哪儿啊？就群口相声。这么说吧，你有没有觉得我最近有什么变化？你是变丑了。那只是一方面，你认识他是吧？你怎么不反驳呀？不是，你没觉得我不一样了吗？你哪儿不一样？我顶着呢，顶着呢啊！顶着什么呢？顶着仙儿呢？什么仙儿？视角大仙儿？那你脑子够味儿的。什么叫视角大仙？什么仙儿？顶仙儿？你不知道？我倒听说过。你跟我装糊涂，东北人你不知道顶仙儿？那东北是萨满教吗？是不是？对。东北有一股神秘的力量，哦，叫顶仙儿啊，分别是顶了五种，哪五种？狐、黄、白、柳、灰啊，我听说过，分别代表了五种动物。那您顶的是第三仙？盘菜？我说你最近这么油，你顶盘菜啊？第三种白仙，管什么用？哎呦，管用，管太多用了，管吗？上知天文，俯察地理啊，前知五百年，后知五载，哇，小到出行安全啊，大到人生走向，仙儿都能告诉你。我不信，没有那么邪。我跟你说，仙儿时不时就会上我的身，还上身，通过我的身体来说一些未来遇见的事情。你越说越邪乎，还不如通过自己的努力好好上班，好好挣钱。你那又上身又怎么着？你弄那么邪乎，谁还上班了？谁还好好那个工作了？谁还好好过日子了？哎，这什么意思？大胆啊，曹鹤阳啊，竟然口出狂言，污蔑本仙，这么邪乎吗？这对我们新家竟然不信？我不，看来。今天我要不亮一下子，还真是让你给笑瞧了是吧？怎么亮啊？这第一排啊，坐在这边的第一位大哥啊，是不是叫龚瑞峰？是吧，大哥？是吧？我知道，我连仙是谁我都知道。马上正是不是？什么？什么？装傻是不是？啊，行，你等会儿。什么？大哥，大哥，你贵姓？姓龚，我们上来。好，哎，谢谢。姓穆这大哥姓什么？能施什么？哎呦，仙儿稍加运作，会改变一个人的人生走向。不可能，这一起，不要
你给了多少钱给你玩的？哎，你对这种神秘力量，哎，不要赌一回好吗？不信。好些东西啊，是用咱们科学没有办法解释的东西。好多神秘力量是你不了解咱们不同的磁场。那不是说咱们现在是个平面，有可能大家看到的是一个三维空间，仙儿可能在四维或五维，这是你不可否认的东西。行，好，就当你说是真的啊。来，让大仙给我看看，现场说服，来看看我。你挂号了吗？要挂号哪儿？我就给你看看。这不厉害吗？什么都能算，来算算。废话，你看你看你多了。我没，我还挺好的。这样，都问，给我看看财运，来吧。看看财运，财运，来，给我看看，客客气气的啊。啊，行，您给看看财运，来。我不是憋着尿吗？几个男的？我跟我儿子。
这不问题就出现了，有什么问题啊？明摆着呢，大家都知道了，三个女的，两个男的，这叫什么什么呀？阴盛阳衰，有关系。你们家阴气太重，你没觉得你说话阴阳怪气的吗？全有关系吗？太有关系了，阴阳的讲究平衡，想办法了，对吗？平，那就是仨女的，那我把我爸爸接来。跟你丈母娘过，跟你丈母娘，你可真是你爸的好大儿啊！你不说人头不够，你拉平我就得叫一男的回来吗？你得把原本不属于你这个家庭的给轰出去啊！我丈母娘啊，不行，我丈母娘帮忙看孩子，怎么人家都不用丈母娘帮忙看孩子呀？我老出差在离我媳妇儿，那带你媳妇儿的问题，怎么有我媳妇儿的事儿啊？你媳妇儿哪年的？我媳妇八九的。属什么的？属蛇。属蛇啊，你属兔。对，你俩属相就不合。哎，大仙，你这话就不对，我们俩长得像，我找人给看了，人老话说什么蛇盘兔越活越富啊，越活越富。对啊，你富了吗？不，就是生活还是挺稳的。没富吧？你那富是负数的富。蛇盘兔越活越富，哎，而且你们俩命相也不合，这我不懂了。你水命，他土命，水命土命，哎，你媳妇儿那个土啊，啊，他不是好土，你媳妇儿不好，人家要我紫砂也好土，能成大器啊。你媳妇儿那个土啊，哦，那是混凝土，那我是不是够结实的？水和土在一起，泥，哎。你是烂泥扶不上墙啊！我怀疑你在骂我，我没有证据。要我说，曹鹤阳，你要想火，你就换媳妇。换媳妇？那我换个什么样儿？哎，你不是八七年的吗？八七年的，你找一个五七年的，比我大三十岁。找我大仙儿，干脆让我找一个五七年，比我大三十岁。好啊。女大三抱金砖，女大三十她抱金山呀、啊。这话说的，我找一女大三千的，我还没立仙丹呢。我爸，你让大仙那边给我划了一个送来吧。上哪儿给你划去？哪儿跟哪儿？上来就让你看看财爷，让我换媳妇。你说你不愿换，说你不愿换的，一般男人到这儿就解决问题了。我这儿不行，大三十我接受不了。不换不换，你要有辙就说，没辙拉倒，这不行。老家哪里的？就我啊，我东北人。哪？黑龙江齐齐哈尔。齐齐哈尔，我老家。对，你的祖坟在西藏。是，你等会儿。还不是羌族，你不厉害。齐齐哈尔祖坟在西藏，我家得多累啊！上次就在齐齐哈尔，就在齐齐哈尔。齐齐哈尔是好地儿，又叫鹤城，丹顶鹤的故乡。坏，哎，坏，怎么了？好地儿就。你告诉他，嗯，好。仙儿啊，张老师又说什么了？说你这个齐齐哈尔这个地儿啊，对你很不利。鹤城、祥瑞，那不利吗？搁别人那叫祥瑞，搁你身上就不行。你别跟我说的，咱走。祖坟，一堆仙鹤在这飞，多好啊！啊，祥你这个单位对你就不利。你说德云社啊？这跟单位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在德云社什么科呀？我是鹤子科。鹤子科啊，你琢磨琢磨，上面什么孟鹤堂、张鹤伦、郎鹤炎、啊，你等等吧，你杨鹤通，他们都压着你呢。是杨鹤通一个人就能压死你，你提他们干嘛？你琢磨这道理啊？家里边祖坟一堆新鹤踩着，啊，单位一帮鹤字也踩着，你火得了？哦，是这么个逻辑。对呀、啊，那我怎么我改名？改名吧，云鹤九霄，龙腾四海。哎，我来个海字，你叫什么呀？叫曹海呀、啊。啊，你水到家了，你火个屁呀、啊、火！那你这么说，那我怎么解决这问题啊？问大仙儿啊，大仙儿怎么说？大仙儿真来了，不是，千坟，千坟，嗯，往哪儿？找一个
有哈尔两个字的城市，齐齐哈尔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哈尔两个字，哈尔滨。哦，哈尔滨离齐齐哈尔都不远，那我干嘛迁那儿去了？你傻呀？什么呀？你听仙儿的就对了。为什么呀？哈尔滨的火。火是火，哈尔滨大了，我迁哪儿去？哪儿火跟哪儿去呀？哪儿火呀？哈尔滨，你就迁到冰雪大世界。我给气乐了，我跟你，人家你别闹。冰雪大世界虽然算地标性的，但是人家年年拆，年年拆怎么了？啊，年年拆，他不还得年年盖吗？你曹操一到冬天，人街坊邻居一看，哟喂。还得说人家老曹家曹鹤阳我家，哎呦这冬天呀、啊，人家又立新祖坟了。你家有病吗？你看看人家祖坟上面啊，还有大滑梯呢。那是祖坟该有的东西吗？到时候全国人民都来祭奠你们家祖先呢。啊，哎呦，在你们家祖坟上，全国人民左脚、右脚、左脚前、后前后、左右左，你说你能？我吗？我火行，不光单位的人踩着我，全国人民都踩着我。怎么了？你火不就行了吗？没有那么简单。你说你看，你就说签个这事，你就我同意，我们老祖先都不太同意。站住！我已沉睡了千年，是谁将我唤醒？这谁呀、啊？宁叫我负天下人，休叫天下人我。曹操大胆，竟然直呼祖先名讳。哎，祖先呀、啊，刚才有个大仙说让咱家迁坟，你同意吗？事关机密，扶儿过来。您说 ，OK 了。曹操刚在我给挪回来。大仙，大仙怎么说呢？不是你大仙说什么？老祖先是同意同意了。他迁呀、啊，他同意，我爸爸也没同意呀、啊。谁？我爸。这这。儿啊。签呀、啊，这事儿得听大仙的呀，没毛病，签。哎，老头怎么说？活人也能上身啊？哎，这大仙为了你这点事儿，哎，费了多少的法力？就为你好，签签签签吧，你说怎么签？我有什么？你们家怎么？你跟我说什么？哎，你这会儿放着不管了？签，你说的，大仙儿不都还没完？你签呀，给我。你找人签去。我哪认识这方面的人呀、啊？你听，大仙儿，你这都一世的，你们都一块儿，您脑袋给签。大仙儿管判，大仙儿可不管签文。你就甭管，你说你让我怎么着，我就怎么着。这么着吧，你怎么着？你给6万块钱，6万块钱你搞定吗？行，那我怎么给？哦，我知道了。你呀、啊，你听我的，你就数钱。没想到您这个人真是，呵呵
客气，都得说过了。那当然。但一摸您这手啊，啊，发现您这个手啊，绝对是个发财的手。怎么看？您看啊，掌心挖必发家，掌心不挖不发家。我再给您又改算命了，是不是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但我俩人为谁干这个？我也是一个苦命人，我上有73岁的老母，下有84岁的儿子。什么？我爸爸查出4个子宫肌瘤来，4个子宫肌瘤。我从小跟我儿子，还有我的爷爷一样因为病。哦，我爷爷很难啊。哦，白天上山采茶，晚上回来还要炒茶。赶上寒暑假的时候，我们爷俩还得跟我爷爷一块儿来卖茶。曹老师，不买。我没说让你买，马上就要说到让我买了。不是，曹老师，你甭跟我废话。要不你打听打听，我们家这5斤茶叶是怎么来的？啊，用这手段，你要是个女的，骗我我也认了。哥哥谈恋爱吗？这种人没救了，保安党都给我锁好了，现在我就报警，报警我就抓。这个骗子，好，怎么跟我玩淡定呢？是不是？感觉得特别好。曹阳同志，恭喜您啊，经得住重重的考验啊！我代表反诈协会对您表示赞扬啊！我抓给您说吧啊，我是反诈协会，我怎么看着像房卡呢？这次来到宁河，主要是为了通过您的身份向宁河的朋友们普法。不是，那为什么专门骗我呀？相声演员又是艺人，起到一个警示的作用，希望通过您的身份告诫大家，禁止受骗。我还是表现得特别优秀，真的。我们赋予您反诈先锋的称号，有请我们的礼仪小姐为曹阳先生颁发绶带。真有。你倒不是礼仪小姐，你饿了？不是，你是先说好，就是真的是为我而来的。是吗？需要您配合我们呢，做一个反诈的 VCR。我们将在全国各地的这个公共场合呢，24小时轮番的播放。哦，好，词儿也非常简单。您说，这个危险就在身边，反诈人有责。好，我应该我的手机借我用一下，一会儿我都录下。哎，正好我留一会儿。哎，对对对，哎，打开解锁。哎，好，解锁了，解锁了。好，来，赶紧确定吧。来，危险身边，反诈人人有责。哎。特别好，可以吧？不愧是专业的演员。哎呦，您特别面熟，希望呢你在这个道路上呢继续为我们打。对对对，谢谢下一个同志，辛苦了。好，哎，好，祝大家身体健康。哎，好，对。还有锦旗，全国榜唯一，这几个字，反诈先，反诈先，反诈有